大家好，我是周老师。今天上课的课本是工具机应用设计第3版，题目是第2章晋级机构分析的 2.11 节机器动刚性。参考这张图，在单指点系统，弹簧的弹性常数等于 K， 受力 F， 弹簧变形量等于 S。根据虎克定律，静刚性 K 等于弹簧的弹性常数等于力量 F 除以位移 S。F 与 S 是常数，动刚性的力量 F 与位移 S 是时间的变数，两者有相同的频率 Omega。参考这张图，同样是单指点系统，弹簧的弹性常数等于 K， 质量等于 N， 受力等于 F 乘以 sin Omega t， 质量 N 的位移等于 S 乘以 sin 挂弧 Omega t 加上 θ， 也就是两者在时域的相位角差等于 θ。参考上面这张图，蓝色力量与红色位移的相位角差等于 θ， θ 除以 Omega 等于 t， 所以相位角差就是时间差，则动刚性等于 F 除以 x，F 与 x 是 Omega 的函数，因此动刚性是随着频率而不同。在所有的频率中，最小动刚性值必定发生在机器的自然频率，称为机器动刚性。因为机器在自然频率时，位移的振幅 x 是最大，所以动刚性是最小。动刚性的量测方式，参考下图。假设机械系统是悬臂梁或其他机构，冲击锤施力 F 于机构的 A 点，加速规或位移计量测机构 B 点的位移 x， 频谱仪计算输出路系统等于 S 除以 F 等于动劳度，或者 F 除以 S 等于动刚性，所以动劳度与动刚性的意义是相反。我们常讲的物理量是动刚性，但量测的物理量是动劳度，所以常以动劳度 S 除以 F 来取代动刚性 F 除以 S， 或是混合使用。而且我们讲机器动劳度是指最大动劳度，机器动刚性是指最小动刚性。动刚性有5个参数，一是力量与位移的频率，二施力的方向与位置，因为有些机构刚性是有方向性。三、量测位移的方向与相对位置，位移的方向影响动劳度的正负号。四、力量与位移的振幅的比例
等于 F 除以 X。5. 力量与位移在时域的相位角差等于西塔。前3项是输入条件，后2项是输出的结果。比较机器动刚性的结果时，输入的条件必须相同，比较才有意义。根据动刚性的物理意义，决定量测方式，包括施力的位置 A 与量测位移的位置 B。机器的自然频率与施力位置和量测位置无关，但动刚性或动劳度的值与施力位置和量测位置有关。工具机常用的动刚性有2种定义，在模具经切削中，与轴向动态位置误差有关的称为静极动刚性，与重切削能力有关的称为切削动刚性。工具机的动刚性是计算相对位移，例如主轴相对工作台，或是刀具相对工件。由于精加工的切削力小，主轴与刀具的振动位移相近，工件与工作台的振动位移相近，故可以采用主轴相对工作台。否则，正确的相对位移是刀具相对工件。位移计是量测相对位移，但加速规是量测绝对加速度。经过2次积分，可以得到绝对位移。参考下面的式子，例如位移 S 等于 R 乘以 sin 欧米伽 t。R 是位移的振幅，欧米伽是角频率。S 的微分等于速度，等于 R 乘以欧米伽再乘以 cos 的欧米伽 t。速度微分等于加速度，等于负 R 乘以欧米伽平方乘以 sin 欧米伽 t。比较位移 S 与加速度 A 的式子，可以得到位移 S 等于加速度 A 除以欧米伽平方再乘以负1。如果我们只讨论存量，可以不考虑方向，也就是暂时忽略负1。所以加速度 A 积分2次，就是加速度除以欧米伽平方再乘以负1，等于绝对位移 S。所以加速规要量测2个位置的绝对位移，然后相减，可得到相对位移。在量测相对位移时，虽然加速规要量测2次，但是加速规的安装比较方便，而且能量测高频的讯号，所以多数人使用加速规，除非是量测极低频的振动位移，才会使用位移计。当机器经切削时，轴向动态位置误差，包括位移振幅，是机器的性能指标。例如，轴向动态位置误差
小于等于10 μ， 但是位移振幅小于1 μ。在模具经切削，当螺杆施力于移动件做加减速时，主轴相对工作台的位移即是轴向动态位置误差。根据上一行的描述，制定静止动刚性的量测方法。冲击锤模拟螺杆施力 F 于移动件的螺母座或螺母座附近的移动件，位移计或加速规量测主轴相对工作台的位移 x， 然后平补仪计算动劳度 FRF 等于 S 除以 F 的最大值，单位是米除以牛顿或 μ 除以牛顿。FRF 的导数是静止动刚性。参考下图，冲击锤施力于靠近螺母座的工作台，加速规放在主轴，工作台与移动件的基座。在这个例子，移动件是工作台，所以是工作台的基座。如果移动件是鞍座，则加速规要量测鞍座的基座。但是不管移动件是什么，加速规都要量测主轴与工作台。加速规量测工作台位移减去基座位移等于光学尺讯号等于 S1， 则动劳度等于 FRF1 等于 S1 除以 F。加速规量测主轴位移减去工作台位移等于切削纹路等于 S2， 则动劳度等于 FRF2 等于 S2 除以 F。加速规量测工作台位移等于 S3， 则动劳度等于 FRF3 等于 S3 除以 F。FRF1 与 FRF2 与 FRF3 三者都不同，甚至它们最大动劳度的频率可能也不同。限制轴的振动位移小于等于1 μ。如果静止动劳度越小或频率越大时，则轴可承受的 Joke 越大，因为螺杆的 Joke 力等于移动件质量 N 乘以 Joke 等于质量 N 乘以加速度 A 除以时间 delta t 等于力量 F 除以时间 delta t， 因为 F 等于 ma。从这个式子可以看出，螺杆的加速力等于 N 乘以 A， 等同冲击锤的敲击力 F。补肩前或补肩后加减速时间等同敲击切柱时间 delta t。参考下图，冲击锤的冲击力等同螺杆的 Joke 力，两者都经过静止机构。
冲击锤产生 FRF 动劳度，而螺杆产生振动位移，这两者是有相关的。振动位移的频率通常是最大动劳度的频率。调整轴的加减数与Joule参数，就是补间前后的加减数时间，是螺杆的Joule力的频宽小于动刚性的频率，就是小于最大动劳度的频率，是轴的位移振幅小于等于1μm。近几静刚性影响轴位置误差较大，近几动刚性影响轴位移振幅较大，也就是静刚性影响低频曲线，动刚性影响较高频的位移振幅。轴加减数时，最大位移振幅的频率等于 Fn， 通常等于近几动刚性的最大动劳度的频率。所以改善近几轴 Fn 频率的动刚性，必可以改善经切削正纹的问题，也就是要改善近几动刚性的弱点。请注意 Fn 是轴加减数时最大位移振幅的频率。量测方法请参考 1.9 节与 1.17 节的说明。切削动刚性是机器重切削的性能指标。在重切削时，只要机器不战正，则机器重切削能力就是切削移除率，只与主轴马达功率和切线切削力系数 KT 有关。请参考 2.10 节的说明。战正不是自然频率的共振，战正的振幅比自然频率共振的振幅大10倍以上。通常轻切削产生的振动是自然频率的共振，而重切削产生的振动有可能是战正。有关切削战正的理论，请参考《工具机切削技术研究》这本书的第3章。有些切削战正理论建议刀刃频等于自然频率时，反而不容易发生战正，可以得到较大的切削移除率。在初切削时，自然频率产生的正纹是可接受的，因为工件表面粗糙度不会太大，而且还有经加工消除正纹。切削战正的特征： 1. 刀具振幅异常大，单位是几十条，所以工件表面异常粗糙，而且振动噪音令人不安。刀具与机器的寿命减短。2. 近几轴的负载震荡比较剧烈，因为刀具振幅大，使切屑厚度变化大，使切削力变化大，使马达的轴向推力变化大。3. 切削时刀具最大振动位移的频率，就是战正频率，
不等于刀刃频，而是靠近自然频率，但不等于自然频率。切削战阵频率 Fc 大多发生在机器最大动劳度的频率附近，而机器最大动劳度的频率等于自然频率 Fn， 则改善机器的 Fn 频率的动刚性，必可以改善切削战阵的问题。所以，改善机器重切削的性能的程序，要先知道切削战阵的频率 Fc， 然后找最接近的自然频率 Fn， 分析频率 Fn 的模态，找出机器动刚性的弱点，并改善。根据重切削的行为，制定切削动刚性的量测方式。冲击锤模拟切削力施力于刀尖与弓箭，位移计或加速规量测刀尖相对弓箭的位移，频谱仪计算切削动刚性等于 FRF 最大动劳度的导数。即使刀具刚性远大于机器刚性，刀具长度仍然影响刀具的动劳度，所以量测切削动刚性时，一定要施力于刀尖，量测刀尖的位移。参考下图，在重切削时，切削力作用在刀尖，反作用力在弓箭，所以冲击锤需分别敲击两次。黄色圆圈是加速规，在刀尖的加速规是 S1， 在弓箭的加速规是 S2。当冲击锤敲击刀尖时，冲击锤施力 F1， 计算动劳度 FRF1 等于 S1 除以 F1 减去 S2 除以 F1， 也就是施力 F1 于刀具，量测刀具 S1 相对弓箭 S2 的位移。当冲击锤敲击弓箭时，冲击锤施力 F2， 计算动劳度 FRF2 等于 S1 除以 F2 减去 S2 除以 F2， 也就是施力 F2 于弓箭，量测刀具 S1 相对弓箭 S2 的位移。加速规 S1 与 S2 的正方向是相同的，而且与 F1 方向相同，但是 F2 的方向与 F1 的方向相反。最后，切削动劳度等于施力 F1 与 F2 于刀具与弓箭，量测刀具相对弓箭的位移，等于这一个式子，前面挂弧的式子等于 FRF1， 后面挂弧的式子等于 FRF2， 等于 FRF1 加上 FRF2。从另外角度来看切削动劳度，两力 F1 与 F2 产生刀具的动劳度等于 S1 除以 F1 加上 S1 除以 F2。这一项是 F1
产生的刀具动劳度。这一项是 F2 产生的刀具动劳度。两粒 F1 与 F2 产生弓箭的动劳度等于 S2 除以 F1 加上 S2 除以 F2。这一项是 F1 产生的弓箭动劳度。这一项是 F2 产生弓箭的动劳度，则切削动劳度等于两粒产生的刀具动劳度减去弓箭的动劳度等于这一个式子。比对下面这个式子，这个挂弧的式子等于红线的式子，这个挂弧的式子等于蓝线的式子，所以这个切削动劳度的式子与这个切削动劳度的式子是一样的。我们要记住，切削动劳度等于这一个式子，后面在举实例时会用到。参考这张图，机器的某一点的某一自然频率的动态响应，可以简化成下面单质点系统。N 等于等效质量 ，K 等于等效刚性 ，C 等于等效阻尼系数，小 s 等于质量 N 的位移，小 f 等于质量 N 的受力。单质点系统的运动方程式等于这个式子，设定 Laplace 转换小 s 挂弧 t 等于大 X 挂弧 s， Laplace 转换小 f 挂弧 t 等于大 F 挂弧 s。运动方程式经过 Laplace 转换，整理的 FRF 等于大 S 除以大 F， 等于这一个式子，令 S 等于 J 欧米伽 ，J 等于负1开根号，设定 C 等于 K 乘以 N 开根号再乘以2倍的吉塔，定义吉塔等于阻尼比，设定 Omega N 等于 K 除以 M 开根号，定义 Omega N 等于自然频率，将 S 的式子与 C 的式子与 Omega N 的式子带入到 FRF 这一个式子，整理的 FRF 等于这一个式子，复数计算的结果，实部等于 R1， 虚部等于 IM， 也可以表示成振幅 magnitude 与相位角 phase， 它们的关系是实部 R1 等于 magnitude 乘以 cosine phase， 虚部 IM 等于 magnitude 乘以 sin phase， 振幅 magnitude 等于 R1 的平方加上 IN 的平方开根号，相位角 phase 等于 IN 除以 R1 的 arctangent， 动劳度 FRF 参考右图，这些图的横轴是频率，这张图的纵轴是振幅，这张图的纵轴是相位角，这张图的纵轴是实部。
这张图的纵轴是虚部。从这些图可以知道，在自然频率等于50赫兹，振幅是最大值，相位角等于-90度，实部等于0，虚部是最小值，而且振幅与虚部相似，但方向相反。但是在多自然频率的 FRF 图，自然频率比较接近在虚部的最小值，而且虚部最小值与动劳度呈正相关，所以我们常用虚部图来分析动劳度。对于这一个观点，我们会在后面补充解释。目前大家只要知道虚部最小值的频率比较接近自然频率。前面说明静极动刚性的量测方法，这一页要举实际数据说明量测结果。例如 C 型机，工作台在 SY 轴，参考这张图，红色圆圈是加速规，放在主轴 B 端与工作台和基座上，冲击锤敲击工作台，量测动劳度的虚部。因为虚部最小值的频率比较接近自然频率。量测结果参考这张图，横轴是频率，纵轴是动劳度的虚部。蓝色实线是加速规在工作台，红色虚线是加速规在安座，也就是工作台的基座。参考下图，绿线是工作台的动劳度减去安座的动劳度，等于光学尺量测的动劳度，等于上图的蓝线减去红线。从工作台的动劳度就是蓝色曲线判断自然频率等于46赫兹，但是蓝线与红线在46赫兹的动劳度很相近，也就是工作台相对安座的位移小，也就是光学尺量测的动劳度小。从光学尺量测的动劳度就是绿色曲线，判断自然频率等于52赫兹。因为绿色虚部的最小值的频率等于52赫兹。实际上，当工作台加减速时，光学尺最新量测振动频率是52赫兹，而不是46赫兹。